有女有钱，你以为女生睡觉？数羊数鸡数星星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有女有后。哇哦，就很哎，这要去世这是，你就很难想象这个声音就是从一个20多岁的女子体内就迸发出来的。就我二姨夫喝多了也不过如此。哎，你看这厮，这是小处女，哎，这小尾音啊，可圈可点吧？哎，这下过分了啊！这下发自肺腑了，这下体现了这人类对气候变暖的一种感悟和反思，可能是。哎呀，什么命悬一线的这个，哎呦，此起彼伏啊！就怎么定义这么一位女子？属于人类的好朋友吧，属于是。午夜3点半，在这样一个废寝忘食的夜晚，我想到了很多。什么叫铿锵玫瑰？聆听，多铿锵！以前的我是多么的初生牛犊，就你根本就插不上嘴，你知道吗？爆点非常密集，给大家做个小游戏吧。祝我幸福吧。